美国食品及药物管理局公告 ，Little Remedies 公司旗下一款4盎司玻璃瓶装并附有纸盒包装的蜂蜜咳嗽糖浆将全面召回5个批号的产品。主要原因是产品已经检测出含有仙人掌杆菌，一种会降低产品稳定性且引发呕吐、胃痉挛或腹泻等疾病。此前，这款糖浆已经自2022年12月14日起，在全美各大实体店与电商平台上广泛销售，直到2025年6月初。且所有仍在有效期限内的P4号产品也都在召回范围内。Little Remedies 公司提醒受影响的消费者，应立即停止使用或丢弃，也可退回药店或经销商并获得全额退款。东森新闻团队洛杉矶报道。